幻想无数部段正哥，大家好，我是浪迹，我是格格。我们把之前教给大家的所有的和女孩子升级关系的这些干货呢，全部做了个总结，然后从这个最不靠谱的一分和最靠谱的五分给大家做了一个大的排序。那么具体哪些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这种核心的干货可以在我们2024年可以使用，哪些又被淘汰了，大家再也不要用了呢？我们看下面的短片。在大概10年之前呢，我们就给大家讲过了，就是说通过上洗手间来转场，然后转场的过程中呢，第一个呢是回头牵女孩子的手，第二个呢是把女生带到这种洗手间的这种转角，你上完洗手间后在这儿等着她出来了过后，你一把给她推在这里，然后呢进行这种哎呀这样壁咚，对吧，就哎呀这样舌头哎呀这样哎这样亲，对吧，这个是大概10年前的老套路。当然呢，很多兄弟呢，他可能看我们这个过去几年的这种视频，也在讲他们还有90%的我的同行啊，还在使用这样的一个非常靠谱的技巧。但是浪哥告诉你们呢，就这个呢，现在这个已经啊不靠谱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首先第一个呢，这个技巧用了10年了。一个女孩子如果她从18岁出来，遇到了原来我们的这些会的兄弟，用这一套已经搞了个5-6年，对吧？这个女生今年23岁，正好被你搭讪遇到了，然后你在这往这个洗手间那一靠，她就想，哎，怎么都这一套呀，对不对？猥琐。还有第二个呢，现在2024年呢，我们的00后、05后呢，别人不喜欢被男人所带领，他们更喜欢自己来试试干住男人。说你在这里做这些东西搞花里胡哨，相当于在给你的把妹啊增加难度，再把简单问题复杂化。现在的女生就算跟你在这里亲了，在这里跟你牵了，也不代表晚上要跟你走，因为她觉得跟一个男人亲了，跟一个人牵牵手是很正常的事情。说呢，这个东西啊，我认为现在呢，对于一些香菇乡下女孩啊，5分之以下的这种3线县城的女生可能有点作用，但是对1线的漂亮女生啊，可能作用只有很少。所以说呢，我们把这样子的一个给女孩子升级关系的方式呢，我们给它评分为最低级。还有一种比较一般的，大概是我们5-6年前讲的，现在有很多兄弟呢看盗版课程也好，看过时的这视频也好，还在学习的弹丝袜。跟女孩子并排坐的时候，女生穿个丝袜，黑丝啊，白丝，肉丝，这个时候呢去弹，说哎呀你怎么这个穿这个会不会冷啊，或者弹了说哎呀夏天你穿这个会不会热啊，这个是呢在5-6年前非常好用的一招。那么为什么现在不能用了呢？因为很简单，现在的女孩子穿丝袜你去弹她，她直接一把给她撕开，说哎呀撕开的话更好看哦，对吧？女生已经变得跟原来不一样了。5-6年前穿个吊带袜你会觉得什么？夜场工作，晚上哎，上班选手。现在的女生呢，大学生穿的是这种，而真正夜场上班的，我告诉你，长裤啊，宽松的，穿个这种运动鞋，再穿个白 T 恤，所有的外围外卖小姐姐都是哎 T 恤啊裤子，反而呢穿成这样子，你一问哎，大学生，三好学生，时代变了，00后变了，兄弟们，现在谈丝袜这个。会让女生觉得你油腻、老套、猥琐啊，这个在升高关系中啊不推荐啊。当然呢啊，那种胖妹儿啊，腿跟这个萝卜一样粗的，你去弹她的丝袜，她就哎呦好有情趣，知道吧？肥猪胖妹儿啊，这种原来没有穿过丝袜这些啊，低分妞啊，3、4线小县城的这些女生还适用，但是对于大城市漂亮女生、年轻后、年轻的00后不适合了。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在2017年左右呢，我教大家给女孩子系安全套这个套路呢，现在呢是非常不推荐的。为什么呢？很简单，就猥琐。大家可以看下面的画面，说哎呀你要系安全带啊，哎呀系安全带呢，对吧？这样子你看猥不猥琐，趁机系完了还要去摸一下别人腿，哎，对吧？非常猥琐。现在的哪个00后没有坐过车？哪个00后不知道系安全带，对不对？现在网约车这么便宜，打车这么便宜，你还这样搞，想要自己多此一举，意图太明显啊！所以这个现在呢，强烈不建议。但是呢，同样的，
遇到乡下妹，遇到这种没见过世面的女生，你这样去做，对吧？或者说那种太过于饥渴的女人，还没饥完，两个就可以抱在这里亲了，亲了过后人就跑到这边来，哎呦，就这样子，这个也是可以的，知道吧？但是呢，一般的正常女生啊，别搞这个呢。现在最多给一分啊，不推荐，大家也别做。接下来稍微好一点的和女孩子升高关系呢，是，哎，在一起喝酒玩骰子的时候，叫完了过后，看着女生的眼睛，如果她也看着你，要开的瞬间，她要开骰盅的瞬间，来手给她按住，哎，看到没有？很自然。但是呢，什么感觉？非常猥琐，非常猥琐，知道吧？但是他胜在一个出其不意，胜在一个，现在我们的视频这个放的比较少，学这一招的男人比较少，女生第一次、第二次会觉得，哎，有这个意思在。关键是在于什么呢？你能不能用一种好玩有趣的方式给他压住，而不是为了去牵他的手、猥琐他的方式压住，这个细节，这个把控其实比较难。所以说呢，对于这样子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方式呢，我们认为比谈丝袜要好一点，两分评级啊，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那么稍微好一点呢，我又觉得是迟到打屁股这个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方式了。当然前提是你要在你的微信上或者见面之前聊得比较好才可以使用。提前找到两三分钟在那儿等他，然后等到了过后你说，哎呀，怎么又迟到了，今天打个屁股干嘛呢？啊，干嘛呢？娇羞呢？啊，记住一点，打屁股的本身不是为了去打别人屁股，不是去占别人便宜，是调情、打情骂俏、拉近关系，知道吧？很多兄弟学啊，你要搞明白我们去打他屁股的目的是什么。目的第一个测试，对吧？看对你的这个亲密度的一个反应。第二个呢，还是用这样方式呢跟女孩子拉近关系。你永远不会去打你的上司的屁股，打你的男同学的屁股，打你的好兄弟的屁股，打你的这些普通关系的人的屁股，永远只有暧昧对象才可以做这样的暧昧的动作，说这个呢才是目的。那么不好之处呢，还是在于这个动作本身呢还是很猥琐，见面的初期一见面就要去摸别人这些地方啊，显得很猥琐。现在零零后呢，很多对这样接受程度呢其实是不高的，所以说呢，这个呢我认为慎用吧，看你的聊天的能力了，对吧？当然呢，学习聊天还是得扫描我们屏幕二维码哈。见面之前能够打屁股之前，应该达到一种聊天的什么样的阶段，这个很重要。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见面打屁股升高关系的方式。啊，更多的呢我们看下面的短片。那么下面呢一种普通的升高关系的方式呢很简单，出来和女生压马路的时候，或者是河边哎走的散步的时候呢，现在初秋时间有点冷，对吧？当女生出现这种有点冷的这种动作的时候呢，你就要哎自己就要先过去了，搂住说，哎，是不是有点冷，在她耳边轻轻地说出是不是有点冷，对吧？你说我也很冷，要不我衣服借你穿一半吧，这样的，哎，这样的，这样冷不冷的啊？好多了，好多了，是吧？用这样的方式跟女孩子升级关系呢，女生会觉得有点浪漫，关键是不会显得你猥琐，前提是她自己要在这里冷，对吧？你出来的时候你穿个短袖，他穿个毛衣，穿个羽绒服，他在那里明显都热得来发烫，你还在那抱住，你说啊是不是很冷，对吧？这个时候呢，这个时候呢你就要说，哎呀我好冷啊，快点啊，把我搂住，快点，用这样的方式。一定要学会什么随机应变啊，兄弟们学会没有？那么我觉得还不错的一些可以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游戏呢，其实就是一些手部上的动作的这种游戏了，比如说一二一嘛，来啊，这个是零，这是一，这是二，加起来是二。那为什么可以升高关系呢？你可以去跟他玩的时候可以这样子，你说这个是一，你的手指可以弯过去，我弯不过去，你这边弯不过去，为啥会一个弯一个弯不了，对吧？这就开始哎这样子活动起来了，对吧？这也可以。然后多年之前我们的老迷男安排的手指游戏也是可以的，也是一个在等位的时候啊，就比如说你们今天去吃饭，就餐厅的这个人比较多，你们排队的时候可以玩这个，来嘛压我呀，主要是要勾引他，知道吧？要这样吧。这个游戏的核心在于什么呢？你只要不去进攻别人，你就永远不会
被别人进攻，所以说这个就其实就跟把妹很像。我如果对一个女人没有需求，我就永远不会受伤害，但是当我对她需求的时候，我就容易被看。那么这个呢非常推荐的，就大概可以现在也可以得四分啊，所以是一个比较靠谱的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方式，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接下来这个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方式呢，也是我们现在还在教兄弟们用的，也是比较常用的，也是比较顺其自然让女生能够接受的，不显得自己猥琐的。那么什么呢，就是出来玩的时候呢，你嫌音乐太重了，然后呢音乐太大声了，让女生坐在你旁边来聊天啊。比如说你可以说，你说哎呀，你这个要不坐旁边来吧，就吵得要死，对吧？用这样的方式呢，不仅呢显得没那么猥琐，其实更多是个做测试的作用。女生愿意坐在你旁边，你要做这样子的行为之前，其实之前你应该收到了很多的女孩子的对你产生兴趣的一些表现，比如说像现在要撩头发，比如说看到你不说话，比如说对视20秒钟、15秒钟在那笑啊，或者玩游戏啊，或者喝酒大口喝酒啊，这个时候才可以使用。你不要一来就用这个东西。很多兄弟他是这样的，他学了过后他不根据情景就生搬硬套，这个完全错的啊！出来把妹一定要根据女人的情况，具体该怎么做呢？给大家演示一下。哎，亲爱的，我太吵了，来坐我旁边来吧，来玩玩骰子，对吧？你让女生坐你旁边的时候，你说亲爱的来玩骰子吧，中间你要有一些话，或者说吃个水果，或者说你要拿一些东西，对吧？把她杯子拿过来，你得做一些动作。很多兄弟说亲爱的坐过来吧，然后就看到别人，这样女生会觉得你啊，这个目的太明显，你要随意。很多男生学不会这种从容，我建议大家还是来线下来感受一下导师或者说我们会把妹的人在现场的这种感觉。我觉得这个东西比你在网上学习学一年两年十年都靠谱得多。左上角二维码点一下关注，好不好？过来的时候要从容，哎，拿东西啊，自己忙起来，然后女生过来过后啊，这个样子可以一起玩，靠近一点，闻一下味道啊这些，哎啊，你当然你要喷香水，对吧？你一身汗臭坐在旁边，吐了。还有口气的这个味道，身上的这些味道全部注意好。那么这个是第一个，我觉得很推荐的。但是呢，有些时候很多兄弟呢坐过来过后呢，就要去开始动手动脚啦，开始搂着啊，靠着啊，去闻别人啊，都趁机亲别人啊，这个就不要来了啊。你可以做这样的动作去测试女生对你的好感。比如说，我们准备要带女生走了，那我得要做一个最后的测试。那么至少呢靠在一起，那搂着。有一个舌吻，对吧？看女生吐不吐舌头，这个是个很好的测试方式。但是呢，如果你没有到，就是你已经要准备把她带走的这一步之前呢，所有的这些行为呢都是给你扣分的，千万不要做。女生坐在你的旁边跟你一起快乐的玩游戏，大家有说有笑，已经是今天的非常好的一个结果了。不要再去为了目的，为了跟女生得吃而去做一些这种啊会让你减分的事情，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还有这种呢，我觉得比较好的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方式呢，就是一边走路的时候呢互相去闻香水，对吧？离得近呢难免你会说，哎，你的这个味道挺好闻的，这是什么香水啊？再闻一下。再闻一下。今天是故意跟我出来涂的吗？这个香水喜欢吗？每天都，对吧？还好。用这样的方式其实是一个很好的和女孩子升高关系的方式。然后呢，当然呢，这个闻完过后你说，哎，头发呢，对吧？或者这样拉进来，哇，你这里喷的有点浓啊。我的洗发水，洗发水的味道吗？我再闻一下呢。用这样的方式呢和女孩子升高关系呢，我认为是四分，就是比较好比较自然的方式了。兄弟们现在可以学习起来。当然呢，你和女孩子在也并排散步的，或者说在逛街的时候，或者说在转场的时候啊，你们一定会这样走路，对吧？走的时候呢你可以去挤他一下，对吧？不经意间的这种靠近一下，或者说你就往前面走，看他跟不跟着你，或者说你走得慢，看他会不会在前面等你，对吧？用这样的方式去跟女孩子升高关系，对吧？他走快了你拉住他，对吧？你说走这么快干嘛，对吧？他走得慢了你拉他，你说哎，走快点呗，对吧？用这样的很顺其自然的方式跟女孩子，哎，有些亲密的举动，升高一下关系，我认为是非常推荐的。现在的零零后喜欢顺其自然，喜欢，不用那么刻意的，或者说你的套路没有那么明显的。说这个呢，我可以打分为四分，兄弟们
可以学起来。我认为最好的和女孩子这种升高关系的方式呢，虽然说老套，但是有用，也会很自然，就是在过马路的时候，或者说有这种就是不平的路的时候呢，就牵着她啊，一样的方式，先是牵她的手腕，对吧，然后没有反应，慢慢变成握着手，然后慢慢变成十指交叉，对吧，然后呢到了过完马路过后再给她放开，对吧，这个是很老套，但是呢又非常自然的跟女孩子牵手的方式啊，无论是在10年前还是现在都很值得学习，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